那和你们示范画鸡的画法啊。画鸡之前要用木炭条啊勾好轮廓线，这些木炭条是画完之后可以擦干净的。那先画鸡的眼睛、嘴巴和它的脸部啊。这种鸡呢，我们广东人叫做火鸡啊，这我们不知道台湾人叫什么。这个鸡呢，先画眼睛啊，它的脸部勾出线条啊，用很干的笔，很精细的方法去勾线条，把线条勾好，脸部鸡冠啊，那个眼睛、嘴巴这些轮廓线把它画好，然后再画其他部分。那当我们勾好这些轮廓线的时候，精细的地方的时候，我们就开始画它的羽毛。那羽毛呢，很多种画法，一种是比较接近勾线条的方法，另外一种呢是用侧锋，把这个笔打侧啊，去画它的羽毛啊，每一笔都有浓淡的变化，画出它的立体感。有些地方还可以加一点彩色啊，彩色慢慢去画。笔墨啊，笔墨的这种美感，他用大笔画鸡的尾部啊，然后用点炫画的效果画羽毛的部分啊。这些羽毛的部分呢，有些是粗犷的，有些是很精细的，一条一条画啊，画出它的立体感。之后可以加一些颜色，把它的色彩丰富啊。现在开头加的时候是以墨为主啊，墨有浓的墨和浅的、深的，有不同的变化。那我们画的时候慢慢加彩色啊，开头画的时候以浓的墨为主，用深的颜色为主啊，然后慢慢加一些中间的颜色，中间的颜色可以调配一些彩色啊，慢慢加上去。那当很湿透的时候，我们可以用纸巾啊，把它吸干那个水分啊，多余的水分吸干它。这个是宣纸卡啊，宣纸已经裱好的，这个水分呢就不是太化水啊，效果不错。这个呢，这种纸卡呢，在淘宝或者是在一些
国画的用品公司都可以买得到，非常好，而且价钱也不是太贵。那当我们画到鸡爪的时候啊，鸡脚的时候，要用干一点的笔慢慢勾画出来。这个鸡爪呢，有很多精细的变化啊，你们要慢慢观察啊，它的每一种鸡的品种，它的这个脚，这个鸡爪子呢都不同啊。那画小鸡的时候，我们可以先画它的眼睛、嘴巴，还有它的脚，这些都是很清晰的。那身体部分是用朦胧的方法去画羽毛。你们看到现在灰色的线条是炭笔的线条，画完之后用那个擦一下，它就会掉这个颜色的。这个炭笔呢，最终是看不到的。你们不要勾小鸡的轮廓线，小鸡是很朦胧，这个它的羽毛是很朦很松的啊，这个感觉你要表现出来。小鸡的脚可以加一点红的颜色去画啊。当我们画好鸡的精细的部分之后，然后就加上它的其他部分，羽毛的部分啊，这一点你要特别小心啊，要等它干透才加啊。现在我们又修改一些鸡的精细部分，例如是这个母鸡的脸部，它还有很多中间的颜色精细的变化，慢慢加上去。那要注意，要等它第一层的颜色干透才加第二层。我们画这个国画的写意，有粗犷的笔法，也有精细的笔法。一些羽毛的地方可以很精细去勾画，这样有粗有细，才能生动的表现出鸡毛的质感啊。那现在用精细的笔慢慢勾画一些精细的变化。
那当我们画到母鸡的时候，我们可以用侧锋把这个笔打侧啊，慢慢加它的羽毛的颜色啊。这个羽毛的颜色呢，有淡的，有深一点的，慢慢变化啊。它的笔法要有表现出这个羽毛的质感、质量的感觉啊。这一点你要特别小心了，要观察这个鸡的羽毛的一些精细变化。我们画到小鸡的时候，我们要特别小心啊，加种浅一点的颜色，然后再慢慢丰富它的变化，要用立体的方法去加啊。记住啊，这个小鸡呢，它是没有轮廓线的，它的边线呢是看不到的，它的羽毛是很朦胧松化的，这种效果我们要特别小心，把它画出来，画好它。那当我们画的接近完成的时候，我们要很精细的去勾画一些细致的部分啊，例如它的脸部、它的鸡爪子啊，要精细的画好啊。然后它的羽毛变化，
很自然了，羽毛变化很难去重复改，但是精细的部分可以用细一点的笔去修改。那当我们画到完成的时候，加上背景，背景呢就是蒙画很淡的颜色加上去，那整张作品就完成了。